我现在已经都到这份上了，我想五十岁退休的话，我也应该为这个去努力，无论有多难，不管行不行，这个必须要去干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啊！原来哈尔滨有这么多朋友灵活就业的人，想提前五十岁退休啊！那大家一起加油吧！最近这两天很多人都催我更新呢，我跟你说，你们别着急，别着急啊，慢慢来。你们一催我，我都着急上火。本来我现在就是办这个事儿很难，我正在找各种办法，总结各种办法，然后我都分享给大家了，在前面那期视频，然后有各位大神网友分享的应该怎么怎么找。我告诉大家啊，我最近的计划是啥，我最近想做的事儿有两个，一个是去工商局开我曾经就职两个企业的那个废业证明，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去劳动局找我的这个企业交费的叫合同备案册。说还有一种说小本本叫劳动备案手册，我不知道这个希望大不大啊。我现在已经都到这份上了，我想五十岁退休的话，我也应该为这个去努力，无论有多难，不管行不行，这个必须要去干，必须要努力一下，否则呀，哎呀，真是退休的日子，领退休金的日子那就遥遥无期了。如果说五十岁不行的话，那可能就是五十八或六十了，那真的想都不敢想，那得是多遥远的未来呀！我这个身体状况到底还行不行？够呛啊！昨天吧，我就打114问这个道里和南岗的工商局还有劳动局的电话啊，一共四个部门，我唯独打通的就是道里，只有道里有这个电话，而且态度还很好。然后剩下南岗的工商局、劳动局，就是所有的电话不是打不通就是占线，要不然就是无人接听。完了我打114，114有的还没有登记，我真是查个电话都很难，地址还好在网上查到了，我把网上所有百度那些电话都打了一遍，不行，找不到。我也不明白为什么南岗怎么这么保密呢，我只能去了我需要时间，大家都别着急。然后你们如果着急的话，你们自己也去问一问，因为毕竟咱们的情况不一样，是不是？每个人的情况都不一样，千差万别。如果说我要是成功的办成了这件事儿，我的经验大家可以借鉴，但是说你跟我的情况真的不一样，没有，就是我这个事儿没有完全一样的，你只有类似的。所以大家也别光等着我，你自己也打打电话，你也跑一跑。我的很多粉丝都现在已经行动起来了。完了我最近呢还找了以前的前同事，就是我第一个企业就职的同事，然后就是这些同事也都是千差万别啊，有现在正在工作的，也有在公司，就是从我们那个第一个公司离职了以后，然后他继续在第二个公司交保险的，好像没有工资流水，有没有工资表也不知道，合同呢也不知道，反正就是都一头雾水。我还发现我们那个原来这两个交保险的这个企业啊是吊销的状态，不是注销。朋友们请注意一下，但是说我幸运的是，我本来认为这个吊销的状态是不能开废业证明的，但是说道里这个工商局说可以，然后我就准备去办一下，还行，这块没出啥问题啊。所以我这两天的时间，一个是打电话找各个部门，另一个就是找前同事问问大家都遇没遇到这种情况，有没有跟我一样去开一个同一个公司的这个废业证明的，哪个同事，然后要聊个个八个小时吧，一聊呢完了说就是这社保这个什么什么情况啊，医保又改革了呀，然后还有很多人都不知道医保改革的，我说行了，你们去看我视频去吧。哎呀，怎么啥都不知道呢，真是两耳不闻窗外事，你自己的事儿你自己都不关心，谁能替你关心呢？本来吧，去年我就发视频，我就说我抑郁啊，完了我的很多粉丝网友朋友们就是都关注我，都关注我一年多了，然后就说晨晨呢，从你的视频里就能看出你那种焦虑抑郁的状态，就是我们都希望你开心点，就是我也希望自己开心点，但是让我焦虑的事儿实在太多了。就本来我过完年以后我就想出去旅个游啊，享受一下人生啊，把每天当最后一天过，然后对自己好一点，可是一个社保的问题涨价了，然后突然我就觉得压力山大，我就觉得交不起了，然后想想哎呀省点钱吧，别出去了，然后这边涨着价，完了医保还改革了，我个人账户还少了。最近呢这不研究社保的问题吗，突然想起哎呀自己退休的问题，你这个企业交费不还差半年吗，你这半年是不是得交上啊，然后就一上社保局一问又出现了这个事儿，要这个要那个，要合同，要废业证明，我这一天又闲不下来了，我就只能先做这些事儿了。朋友们，就是我
办那个事儿所有的进程，然后我会到时候拍成视频分享给大家，然后希望也大家少走弯路，就是能五十退的就五十退，你别等到五十五，五十五恐怕咱们这岁数就退不了了，就延迟了。完了我还急性子，一急性子着急上火的。那反正人有的人说吧，哎，你看你着啥急啊？就别着急了，都退休时候再整吧。那我还不行啊，我得先把这些东西拿到手里啊，然后我再决定是不是去交后边那半年，是不是？然后还得找工作呢，你找工作得按企业交费去交半年，至少六个月啊，六个月到一年，你这都需要时间，所以可能你拖一拖这个事儿就过了。所以就是朋友们，就是如果你有跟我同样的情况，你们也抓紧时间行动起来啊，你们别光等我啊，你要等我更新完了你们再去办去，没准你们就错过最佳时期了，就是我这个事儿没准几个月都跑不完。嗯，反正今天就先跟大家说一下我的进展，后续希望大家持续关注吧。我是晨晨，如果我的视频对你有帮助，希望你点赞关注评论转发，然后今天就随意拍一期啊。好了，拜拜，再见，下次见，关注啊，拜拜。